小猫咪能有什么坏心眼呢？它只是想要一个家罢了。然而，当它有了家之后，你就会发现，你被它萌萌哒的外表欺骗了。不喜欢猫的理由千千万，喜欢猫的理由只需要一个：可爱。对于喜欢猫的人来讲，没人能抵抗得了猫咪的撒娇卖萌。谁让人家长得那么可爱？但可爱的外表之下，隐藏着一颗霸道总裁的心。首先，萌萌哒的小猫咪遇到老鼠会瞬间血脉觉醒。你很难想到，如此可爱的小猫咪怎么能对老鼠这种生物下得去手呢？但人家不但能下得去手，还能下得去嘴。农村养猫也大都看中了猫咪的这个属性，保护粮食的好手。可爱呆萌，但却身手敏捷，看家护院这块绝对是家里的顶梁柱。其次，小猫咪来到这个家门，刚开始会非常黏你，但养了几个月之后，你就会发现，你是不是开始非常黏它了？人家就是有这个魅力，厉不厉害？甚至对于有些撸猫癌晚期患者，出门上个班都要先撸一撸小猫咪。回家的第一件事也是先找猫撸，不撸猫一天难受，撸了之后欲罢不能，活生生的被拿捏了。不但主动投喂零食，主动铲屎，主动摸摸，还要经常被猫咪捶。但被锤啊，也是一种内心的满足啊。不知不觉中，它已经成为你的精神寄托，成为这个家里不用上班、工作、生孩子、带娃的顶梁柱了。第三，夫妻男女朋友之间感情的润滑剂，这点儿和小孩非常像，也难怪有很多人把家里的小宠物当成小孩。一旦女朋友或者老婆生气了，那整个家庭的气氛可以说瞬间就开始紧张。这时间，男朋友或者老公去找，效果甚微。但你如果带着小猫咪去，那效果就不一样啦。他在生气也不会对猫咪生气，几句好话外加猫咪的亲亲抱抱之后，不就缓和了？这期间可能有小伙伴问，那男朋友生气了呢？老公生气了呢？打一顿吧，打一顿就好了。所以有人说家里的地位，宠物都比男人高啊，也不是没有道理的。所以也请咱们的女孩子多多善待家里的男人啊，他们可是有苦说不出啊。